什么？我不分青红皂白，反正恶人不除，就会祸害好人。你接演上集，孙悟空与小白龙大战，小白龙不敌，败回阴仇剑。孙悟空返回茅草屋时，正好碰到4个强盗来报仇。为首的老大是向汉扮演，这位是马德华，这位是杨斌，这位是李连义。这些打斗的戏都是拍摄于福建武夷山玉女峰下，小院对面就是玉女峰，它是武夷山典型的柱状山之一。因峰壁有2条垂直节理将柱状体分成高度递增的3块礁岩，形似比肩俏丽的玉女3姐妹而得名。这一镜头在剧中出现了多次，真个是插花临水一奇峰，玉骨冰肌处女容。有心到此的朋友千万不可错过啊！回到剧中，孙悟空大战群盗的时候，他们打斗的背景音效可是大有来历。军爷见。这是录音师冯景山从电影《少林寺》里摘出来的音效。那么你要问了，我看过电影《少林寺》呀，怎么没听出来呢？这可不能让你听出来，你听出来了，那可就失败了。这是录音师在摘出来的原声基础上，加了动效，加了混响，加了延时，最后混合而成的。你怎么能听得出来呢？这属于艺术的2次加工。这种音频处理技术，在《西游记》也是随处可见的。比如延时，在菩提祖师给孙悟空起名字后，孙悟空高兴的大喊，就是延时的特效。师傅收我啦！我叫孙悟空啦！比如混响，如来佛祖收服孙悟空时，孙悟空在如来佛祖手上撒尿，佛祖搭话：你这个爱撒尿的猴子，别高兴得太早了，你还没有飞出我的手掌心呢。显得特别洪亮和宏大，就是混响的效果。回到剧中，孙悟空不费吹灰之力结果了4人，引起了唐僧的絮叨。孙悟空备受埋怨，起身驾云回花果山去了。孙悟空路过东海，前去龙宫讨酒吃的戏，是1985年1月份拍摄于北京解放军艺术学院礼堂搭建的摄影棚内，包括后面这些老龙王给孙悟空讲小白龙受冤下凡的戏，小白龙在西海龙宫内发现悲绿的戏，以及小白龙怒烧洞房，焚毁夜明珠，被压斩龙台的戏等。东海龙王是由李锡京扮演，配音演员叫赵晓明。注意，此时九头虫的扮演者叫李龙斌，他在第8集《砍屠逢三难》里还饰演了黄风怪的武替，而第18集《扫卡变奇缘》里饰演九头虫的演员叫于伟杰。这是不同的人演了同一个角色。小时候看这段一直不明白，小白龙长得这么英武帅气，又是富2代，为什么万圣公主会在新婚前夜勾搭一无所有的九头虫呢？真是想不明白啊，想不明白。